那你之后构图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那所以所有的构图你都可能要稍微想多一点点哦，因为例如说你坐在那边，因为每个人角度不一样，但是你一定会遇到边接边或者是串联这些问题，一定是不可避免，但是你一定要想办法去做挪动。哦，那怎么挪动？就是说你刚才在画的时候，千万不要，例如说每一个东西在画过程中，不要刚开始就把那个三角形什么形状都先画出来，你可以先画一个方框，大致上把线先切一下就好。那你大概就是知道说会不会接到，那如果不会接到，你再继续下面一步，你千万不要一个东西画完再画另外一个，再画另外一个。那当你发现不对的时候，你要改其实已经来不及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先大概示范一下哈。这样可以啊，这样其实这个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做这个。哦，一样哦。刚开始在画，我们刚才讲那个线哦，例如说每一个东西的高位置，例如说，这个长方体相穿过这个哦，你的最高点在哪里？先定出来，每一个最高点先定出来，边在哪里先定出来哦。例如说，这个最靠左边的一定是这个圆柱倒下来这个圆柱嘛，哦，那它大概的位置先点出来，先点出来，哦，那这边最旁边的位置一定是这个三角形嘛，哦，那我大概位置先点出来，哦，这样你画绝对不会有一个东西跑到外面去，跑到哪边去？左右边它一定会固定在这里面。我先把大框先做出来。你如果是这个画完，再画这个，再画这个，结果这个位置就不知道摆哪里了，就会有点问题。那你刚开始画，千万记得要先把整个的位置形状先拉出来。哦，那我们这样画，你就会发现这边可能会太轻嘛。这边会太轻，因为这边只有一个东西，那这边有两个东西，那我是不是可以把这边再往这边再挪？好，在这个基础点，你都还是可以做挪动的动作。那千万记得，构图是包含影子的部分，所以你要把影子都要算计进去，你不是只有算东西，不然有可能就是你东西画，你看你东西画这么旁边，画完结果你的影子跑到外面出去了，那跑到外面出去可能会影响你整个构图，它有可能构图会往这边做倾斜的动作，因为毕竟影子是比较黑的嘛，它就会往这边做倾斜的动作。好，那这个都是构图的一个部分哦，大家就稍微想一下就好，其实不会很难哦。例如说整个位置，你就大致上先拉简单的线条就好。影子的部分一起做哦。三角锥的部分，我们可以再往下挪一点点，让它的点和这个点稍微有点上下之分。哦，就算你看到一样，你也要去做上下之分，哦，否则它就平掉了。哦，千万记得，其实它都是差一点点，但是你如果稍微改一下，其实它会更好。哦，那其实这个阶段哦，你都可以稍微轻轻上一点颜色去辅助你。哦，例如说像这边的部分，你可以轻轻上一点颜色。
哦，不用怕哦，因为这些到时候你还是要磨掉啦，你还是要磨，所以你先做，它可以帮助你去对那个明暗的光影的形状有没有错误哦。哦，那像我这边看哦，这个边几乎跟那个点是对到的哦，那我可能就是再往这边挪一点点，哦，把这个柱子往这边挪，让它稍微挡掉一小角，哦，因为挡到的时候它就会有前后之分，否则你如果画完全分开的状况之下，它也会感觉好像飞起来，哦，也会有这个效果，哦。哦，那接下来我们讲一个比较细的东西，就是说每一个物体的一个指示性哦。例如说，有时候你在画东西的时候，就是很就不巧，你做的地方刚好它是一个十字，它一个正十字，它没有所谓的透视的部分，那它就会平的，它的感觉就会平掉。那你可能要想办法，例如说稍微转一下，或者是例如说，你可能这个角度画，你跑到另外一个角度去做结合，都可以。但是千万记得，就是说，它应该要有一些指示性的方向，例如说，往前面斜，那这往这边动，那这边往这边动，那它的部分就是会有一个指示性的标志，指示性的一个符号的感觉。那每一个方向性不同的时候，在你的画面去产生，它就会有一个变化性。哦，否则的话，它每个东西，例如说，像我们在画一只手指好了。你看，我们其实5根手指不可能同样指一个方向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的，因为它本来就弯曲的嘛。例如说，它可能这边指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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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没有？那这边往这边指，所以5根手指其实它指的方向性是会不一样。如果说你在画图的时候就很像小叮当这样画，那当然就没有变化性了嘛。那如果你把它张开去做的时候，其实它的变化性跑出来，它就会很漂亮。那运用在我们的画也是一样，就是说。有2个东西，它指的方向是一样的时候，你也要把一个东西把它稍微做挪动，让它指示性方向不一样，那它就不会感觉好像是，就是说重复。我们讲那个重复性，哦，那重复性有很多种啊，就是说你不要让它重复是一模一样的频率，你可能重复的频率其实是不一样，或者是说方向是不一样的时候，那它整个画的结构性就会比较强。好，那这个是构图的一个技巧之一，就是你都可以去做改变的东西，因为这个不需要去，就是说画的跟真的东西一模一样，这个都是由你自己去做改变。哦，那这个千万要去做哦。在这个部分哦，你要去修改构图都还是很 OK 的哈。这个透视你就把它穿过去。影子的部分哦，跟后面一起结合去动。哦，所以这个桌面线我们变是把它画高一点点，做一些布纹。